看一下，如果焊接方管的时候，这个缝隙的话，差不多有0.6毫米，像这样情况下就得加焊丝焊了。然后焊丝的话，就是说你熔焊丝的时候，钨针一定要放在焊丝前端的位置，不要放在焊丝的上面，前端的位置，然后找好位置，直接踩下开关就可以了。如果说你放在上面，它就会起球不融化。这就是加焊丝的效果。